原标题：埃及考古新发现，神秘石棺封存2000多年，出土3具骷髅齐到木乃伊，相信你不会感到陌生。它俗称木乃伊，古埃及人认为人死之后，他的灵魂不会消亡，依然会依附在尸体上，所以古埃及的法老死亡之后都被做成木乃伊，这也表示对死者的敬意。近日在埃及的亚历山大市，有一个石棺被发现，并认为是当地有史以来发现的最大石棺。这个石棺到底有多大呢？人们打开后进行了测量，发现这石棺长约 2.65 米，高约 1.85 米，宽约 1.5 米，重约30吨，是用黑色花岗岩铸成的。考古专家们认为，这石棺可以追溯到托勒密王朝。托勒密王朝于公元前305年由埃及总督托勒密一世建立，统治范围在如今的埃及以及周边地区。在此之前，伟大的马其顿帝国君主亚历山大大帝一度征服埃及、希腊，灭亡波斯帝国，并建立了当时世界上面积最大的国家。可惜他英年早逝，于是人们猜测这重达30吨的石棺里面可能安放着亚历山大大帝的遗体。但是当人们把石棺打开之后，奇迹并没有出现。专家们先把盖子掀开，一股刺鼻的气味让人作呕，打开之后只见里面仅仅是3个骷髅，它们被浸泡在红棕色的污水中，散发着恶臭。这3个骷髅中，其中一个的头骨有箭伤的痕迹，由此专家们猜测这几个人有可能是托勒密王朝的士兵。再加上在石棺之上并没有发现明显的碑文或者其他标志，所以这3个不可能是身份地位尊崇的皇室人员的尸体。石棺开启之前，有人担心石棺之中有法老的诅咒，打开后会有不幸的事情发生。不过诅咒并没有出现，现场也没有散发有毒气体，在场的人均表示谢天谢地。对于这3具骷髅的真实身份，你认为是什么人呢？欢迎留言发表你的高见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